Hello， 大家好，我是大风。今天呢，要带大家去把这辆理想 L9 Ultra 去维修一下。它的底盘异响非常严重，开起来的时候像散架一样。咱们先上车啊，外面有点小热。今天呢，我要去园区的理想服务中心去维修这辆车子啊。先把，先把书包放进去。我勒个的，车内呢还是稍微凉快一点的，因为这边有阴凉地。现在先和我去吃个早饭啊。刚才有一个抖音粉丝，就是邻居，跟我打了个招呼，非常的有缘分啊。吃完早饭之后，然后再去园区把这辆车子检测一下，看看到底是啥情况。提车2个月就发生了这种小问题，也许是大问题哦。OK， 现在把车子停在这边啊。怎么幸福广场也能识别到这个语音呢？先去吃一个早饭。东西就不用带，直接走。来杯豆浆，然后半份菜的锅贴，然后再来一个甜的大饼，带着吃。多少钱？甜饼跟什么？甜饼，还有啥？半份锅贴，然后一杯豆浆。是的哈。菜的。对。再来一个卤蛋。再一个豆浆哈。对，还有个豆浆。好，谢谢。开车啊，这是今天的早饭。今天家里没有做饭，抓紧吃完去 4S 店。现在吃完早饭了，风非常的凉快，可能是刚下完雨的原因。上车。李阳同学，导航园区理想服务中心。我找到了服务地点哦，想起来了呢。第一个，喊我干嘛？闭嘴。OK， 现在出发导航园区的这个叫理想服务中心啊 ，Let's go。理想同学，打开座椅通风，打开座椅按摩。主驾座椅帮你搞定了。这个呢就是理想的好处之一啊，但是它的车身的质量可能我不是那么喜欢，像这个语音控制啊，我还是很喜欢的。这应该就是理想园区的服务中心啊，我现在已经到了，现在右拐。把相机全程录制啊，家人们。我预约了检查。好，稍等一下。好的。咱们在这边稍等一下。OK。P 档。他这上面说提前15分钟到店，迟到30分钟，预约即将失效。我是10点57到的，预约时间是上午的9点钟啊，所以说看看会是什么样的情景。等一下吧。好。要下来吗？钥匙有带吗？钥匙还没带，但是钥匙忘记了。授权忘。我授权一下。我来叫一下师傅。好。帮我在 APP 上点一下授权驾驶。好的。这样我们能简单的挪个车了啊。好的。待会儿如果下店了还要你再授权的。好的。钥匙可能稍微麻烦一点。好的。要不楼上休息区坐一下。楼上。对。好的，谢谢啊。等一下我让师傅去找你。好。咱们来看一下理想的这个有啥小吃啊？矿泉水、可乐、雪碧和特斯拉的一样啊。还有咖啡，好像也没有什么特别之处啊。OK。那个是质量问题吗？就是那个磨损的程度可以给我看一下吗？那个是在它那个内部，它里面不是有那种液压油？内部的磨损就是可以给我看一下吗？因为我只开了2个月，如果说我后期再开的话，它磨损更严重。对，它坏了怎么办？它看的话是看不出来的。看不出来，那它为什么会影响呢？它是内部有那种液压油，到时候我把那个纠结拆下来，我可以给您看一下。可以给我看一下。对，到时候。然后如果说后期比如说我开一段时间，它又异响了，该怎么办呢？目前的话，就是因为就是这个异响出来之后，我们技术部那边也是针对这个问题出了一个方案，就是目前的话就是再换那个就是摆臂嘛，就跟你说的这个。就一直换。也不是说一直换，因为他们是那个现在换的是改进款的啊。我的意思就是假设改进款如果继续有这种问题，该怎么办呢？假设对吧？如果说换完之后还是有那个就是说异响或什么的，可能还得就是说再看是什么意思？就是看如果说还是他的问题的话，可能就是说明那个件可能是那个摆臂啊或者哪边就里面那个液压油有问题，可能还得还得继续免费更换，还是说我付
费更换？免费的，因为咱这个是还在质保范围内。啊，它是对。质保范围，关键是质保范围已经产生了这样的情况。如果说超过了质保范围之外之后的情景呢？应该的话是不会的。应该不会。那如果会了呢？如果会的话，就是到时候咱就那个，因为确实是也是那个超保的，因为我们质保是5年10万的。5年10万的，就5年10万之内的话，如果说车辆有任何问题，是属于质量原因的话，都可以来就是更换。我的意思就是5年之后呢？如果说是5年10万公里之外的话，那可能就按照我自费。但最基本的情况就是这个是车子本身的质量问题。也不是，这个也不是说本身问题，它就是那个什么，里面那个液压油，因为我们那个新款的，就是25款的那个液压油是改进的，就里面那个油导致的，就是那个气温高了之后，一踩刹车，它车辆有一个惯性会往下压，或者是倒的时候都会往下压，然后导致里面那个液压油挤压那个声音，好的，这个是什么？这是维修单吗？对，这个是维修单，跟您说一下，就是那个，因为刚刚的话给您检查下来的话，确实是要更换的，所以就更换的话，后期比如说我要卖车的话，这上面都能显示到，那不就变成了那个开单子的话，确实是能看得到的，那不就变成了维修车子了吗？开单的话，因为我们是内部规定的，必须要有这个单子才能就是说更换或者什么。对，就没有说有什么补偿之类的吗？补偿的话，可以到时候我去跟我们领导去谈一谈，申请看看。因为我这边说实话，我也给不了您，做不了主啊什么的。然后你先帮我更换吧。对，到时候我只能说帮您把这个问题我往上反映，到时候看领导他们去看怎么弄啊什么。好了，到时候你把那个拆下来给我看一下，对，我拍照一下。到时候拆下来我喊您过来看一下。好的，没问题。行。还有就是那个刚刚跟您说的这2个那个摆臂。对。然后的话没问题，您这边就是帮忙签，那您楼上先用餐，到时候我先去换，好的。拆下来之后我喊您过来看一下。好，谢谢。理想的午饭呢是直接点得到2舅的外卖啊，这个也让我万没有想到。好了，开吃。他如果后续还需要更换的话，还会有这个补偿吗？后续的话还不清楚的，因为目前的话就是我们这边也有换过的，但是换完之后的话没有说再反映。没有过这种情况。对，是的。对，因为这一次的话，第一次换的话，可能确实是他们供应商那边那个货里面那个油，主要是油的那个成分有问题，所以才导致。27日是吗？对，27日。现在刚从理想4S店出来啊，然后他们把这个下摆臂给更换了，然后让我签了一个协议书啊，就是一个小补偿嘛，补偿了2万积分，如果换成人民币的话，可能就是2000人民币啊。我刚才感受一下，这个车子它更换了那个摆臂之后，的确没有任何的异响了，所以说还是那个摆臂的问题啊，他们自己也承认了是质量的问题。所以他们才会给我2万积分的补偿了。现在呢，外面有点下雨啊，直接开车回家了，准备去休息一下，打个台球啊 ，Go Go Go！